同学们下午好，那么今天我们给大家介绍病理学总论部分的第四章炎症，我是来自病理学系的李景和。那么下面是我的 email 地址，那么同学们在学习啊生活方面有什么问题可以及时和我联系。在正式给大家介绍我们这个内容之前啊，送同学们两句话。第一句话，人无放学时。第二句话，有为才有为，有为才有为，我们一起共勉。那么这一章我们给大家介绍三个方面的内容。第一节，炎症的概述。那么这一章给大家同学们介绍炎症的概念、炎症的临床表现以及炎症的临床类型。那么第二章第二节给大家介绍急性炎症，那么以急性炎症为例，介绍炎症生出的机制以及急性炎症的病理形态学的特点。那么第三节给大家介绍慢性炎症，那么主要是给大家介绍慢性炎症的特点分类，重点给大家介绍慢性炎症的特点。那么在介绍内容之前，我们给大家介绍一个病例。那么这个病例是一个女性的患者，59岁，那么无意当中发现颈部包括一天 B 超和 CT 检查发现左颈部有一个实心的包块，2×2厘米大小，边界较轻。那么临床医生考虑，一个就是转移癌，第二就是恶性淋巴瘤，当然还有其他的考虑。那么请同学们思考下面几个问题。第一个问题就是该患者有哪些疾病的可能性，第二个就是这些疾病之间有什么特点，怎么来鉴别，第三个就是进一步确诊需要做哪些检查。那么这三个问题的提出也是我们作为一个临床医生来诊断疾病的一个思路。下面我们给大家介绍第一节，炎症的概述。那么大家知道在临床上面的主要的疾病有两种类型，一个就是炎症性的疾病，第二个就是肿瘤性的疾病，当然还有其他的，譬如像代谢性的疾病，还有其他一些特殊类型的疾病，但是最常见的是炎症性的疾病和肿瘤性的疾病。那么炎症性的疾病它们有一个共同的特点，就是炎症反应引起的，所以我们要搞清楚什么叫做炎症，炎症的本质是什么。那么在发生炎症的时候，我们机体的组织和细胞会发生哪些改变，那么炎症反应的时候在临床上面有哪些表现啊？这就是我们这一节给大家介绍的内容。那么我们首先了解什么是炎症啊？我们说炎症是指具有血管系统的活体组织对损伤因子所发生的防御反应。大家要搞清楚炎症这个概念，我们主要的要搞清楚这句话里面的两个关键词，一个就是血管系统，第二就是活体组织。那么根据这个炎症的定义，我们知道发生炎症的主体必须具备两个条件，第一个是活体组织，也就是说机体死亡之后不可能有炎症反应的发生，第二个要具有完整的血管系统啊，有完整的血管系统。那么什么生物具有完整的血管系统呢？只有高级动物人类才有完整的血管系统。我们说在生物界啊，动物界有两种，一个是无脊椎动物，一个是脊椎动物。那么脊椎动物像我们这个人类就属于脊椎动物。那么无脊椎动物里面又分单细胞动物和多细胞动物。那么单细胞动物，比如我们在寄生虫里面学的阿米巴原虫就属于单细胞的无脊椎动物。那么阿米巴原虫受到损害因子作用以后，它是怎么来清除损害因子的呢？大家知道阿米巴原虫它可以产生阿米巴滋养体，那么阿米巴滋养体可以吞噬病原生物，那么它是通过一种简单的吞噬
来清除有害因子。那么在多细胞动物里面，我们在寄生虫里面学过的蛔虫，它就是一个多细胞的动物，它清除有害因子怎么清除的呢？就是通过肥大的细胞器来清除有害因子。因为阿米巴原虫也好，蛔虫也好，它没有血管系统，它不可能发生血管反应，譬如像血管的收缩、血管的扩张等等这样一些血管反应。那么它当它们受到损害因子作用的时候，是一种简单的吞噬和清除作用，那么这个我们不叫做炎症。至于到了脊椎动物，譬如像人类，它具有完整的血管系统，那么当受到损害因子作用的时候，首先就是产生血管反应啊，血管反应。那么这个血管反应包括血管的收缩扩张、血管的通透性增加。由于血管的扩张，血管壁的通透性增加，那么这个时候血管内的一些成分，包括细胞、液体、蛋白质，就会通过血管壁到达血管外。我们把这种现象叫渗出。那么渗出的成分里面有细胞，譬如像中性粒细胞，渗到血管以后就变成炎症细胞。大家知道中性粒细胞有什么功能呢？它有吞噬功能，所以它可以吞噬细菌，可以吞噬其他的病原微生物。另外就在由于血管反应，那么我们体内会产生抗体、补体，那么这个抗体和补体可以中和抗原，这样实现防御反应。那么我们把这种真正的血管反应参与的这样一个炎症反应的过程，我们才叫做炎症。所以我们说血管反应它是炎症过程的主要特征，也是实现防御反应的中心环节。所以我们以后提到炎症反应，大家首先想到的第一个就是血管反应，这是它最本质的东西啊，就是血管反应。只有血管反应才能实现炎症的防御反应啊。另外一个特点就是我们理解这个炎症的概念的时候，要知道在炎症反应的过程当中有损伤也有抗损伤。那么我们前面第一章损伤与修复里面提到了，当我们机体的组织和细胞受到损伤因子作用的时候，当损伤作用的时间和强度达到一定的时候，我们机体就会产生损伤。那么损伤的具体的形式就是什么？变性、坏死。那么我们机体有损伤，肯定有抗损伤。我们在前面讲的修复实际上就是抗损伤的过程。那么在炎症反应的过程当中，我们的机体受到致炎因子作用以后，那么当致炎因子作用的时间达到一定以后，作用的强度达到一定以后，那么我们的机体就会产生损伤。那么有损伤就会有抗损伤，所以炎症反应过程当中损伤或抗损伤是一对矛盾啊，那么始终贯穿在炎症反应的过程当中。那我们临床上面治疗这个炎症性的疾病，那么一个原则就是要减少损伤，提高抗损伤的能力，达到炎症疾病的痊愈啊。这就是我们在理解炎症反应和炎症这个概念的时候我们要了解的啊。炎症的本质它就是一个血管反应，炎症的过程就是损伤与抗损伤这对矛盾斗争的结果。那么第二个内容就是炎症的意义。那么炎症有什么意义呢？我们说炎症它是最常见的病理过程，大家知道临床上面譬如胃炎、肠炎、胆囊炎、肺炎，那么我们在早几年了解到的 SARS、 禽流感，那么 H7N9 病毒引起的肺炎，那么这些都属于炎症性的疾病，它们的本质都是炎症反应。所以我们讲炎症它是最常见的病理过程。第二个炎症的意义就是炎症它是最重要的保护性反应啊，最重要的保护性反应。因为我刚才前面讲到炎症概念的时候提到有渗出的现象，那么渗出的有白细胞，它有吞噬功能，那么渗出的产生的抗体或补体，它有中和抗原的生物学的作用。所以我们说炎症它是最重要的保护性反应。第三个意义就是炎症反应对机体有不同程度的危害，比如我们讲这个心肌炎啊，那么会影响心脏的功能；肺炎会影响这个呼吸功能，啊，关节炎它会影响关节的运动障碍啊。所以这个炎症它对机体有不同程度的危害。所以我们这个炎症的意义
这三个方面，第一个就是最常见，第二个炎症是最重要的方面，就是指炎症反应对我们机体有利的一面，第三个炎症反应对机体有不同程度的危害，就是有害的一面。所以炎症反应既有利又有弊，而且它是一个最常见的病理过程，或者说是一个最常见的病理现象。那我们了解了炎症的概念、炎症的意义之后，那么我们希望了解的就是炎症在临床上面到底有什么表现呢？我们说这个炎症的临床表现包括局部的表现和全身的反应。我们先看这个局部表现，那么局部表现表现在这五个方面：红、肿、热、痛、功能障碍。那么这个红就指的炎症的局部组织发红啊，肿就是肿胀，热就是炎症局部的温度升高，痛就是疼痛。第五个方面就是功能障碍啊，譬如我们讲的这个心包炎，那么影响心脏的功能障碍啊，心包这个胸腔积液啊，胸膜炎会引起这个呼吸功能障碍，关节炎引起的关节的运动障碍啊，这就是炎症的五个方面的局部表现啊。那么我同学们会问，为什么炎症在这个局部有这些表现呢？我们看这个红啊，炎症的局部组织发红，主要是血管反应引起这个炎症局部的血管扩张充血，所以这个炎症的局部会发红啊，组织发红。这个肿胀主要是渗出啊，炎症反应是有渗出导致机体组织的肿胀。这个热是温度升高啊，两个方面的原因。第一个就是炎症反应的时候，因为有血管反应，血管扩张充血，那么血流的速度加快。第二个就是在炎症反应的时候，局部会产生一些炙热的物质，譬如像前列腺素液啊，炙热的物质，所以这样是导致炎症的局部温度升高。那么疼痛啊，主要是由于渗出压迫神经末梢。另外就是在炎症反应的时候，炎症的局部会产生一些致疼痛的物质，譬如像前列腺素啊，前列腺素它就会引起这个疼痛啊，功能障碍大家很容易理解啊。那么炎症在局部有这样一些表现以外，它也有全身的反应啊。我们说这个炎症反应可能发生在局部，那么它除了在局部有这个表现以外，那么在全身也会出现一些临床表现啊。全身的反应主要是两个方面，第一个就是发热啊，发热；第二个就是外周血的白细胞数量增多啊。那么这两个方面也是炎症性的疾病，特别是感染性的疾病，在临床上面的两个重要的特征啊。那么发热，这里讲的发热就是全身的体温升高啊，全身的体温升高。第二个，这个外周血的白细胞数量增多，就是我们平时有病人去看急诊啊，那么如果是考虑感染性的疾病，首先要他去量个体温，如果体温到了38度、39度甚至40度，这个时候我们就要考虑感染性的疾病啊。另外就是量一个血，那么查一下外周血白细胞的总数，如果这个外周血白细胞的总数啊超过这个10000或者10000啊增加了，这个时候就要考虑是炎症性的疾病。那为什么在炎症反应的时候我们机体会发热呢，体温会升高呢？那么发热的机制主要是两个方面，第一个就是自热源引起的啊，自热源引起的。那么自热源一个是外源性的自热源，譬如像细菌产生的毒素啊；第二就是内源性的自热源，就是我们机体受到自热因子作用以后，我们体内产生的一些化学活性物质，那么它会引起这个发热啊。那么最常见的内源性的自热源，一个是白细胞介素一，再就是肿瘤坏死因子。那么这些化学活性物质作用于下丘脑的体温调节中枢，导致局部的细胞释放大量的前列腺素液。这个前列腺素液既是一个致发热的物质，也是一个致疼痛的物质，它是通过这样一个机制。第二个方面是外周血的白细胞的改变，外周血的白细胞的改变，它主要的机制也是这些化学活性物质引起的。那么最常见的也是白细胞介素一、肿瘤坏死因子。那么由于这些化学活性物质的作用，那么大量的白细胞就释放加速啊，骨髓产生的白细胞大量的向外周释放，这个时候在外周血里面就出现
一些不成熟的杆状核的中性粒细胞。大家知道，成熟的中性粒细胞它是分叶核的，一般是3到5叶。那么这个时候，由于大量的白细胞释放，向外周血释放，在外周血里面出现了杆状核的中性粒细胞，那么这就是不成熟的啊中性粒细胞。那么这个我们叫做核左移啊，核左移。另外就是可以促进 CSF 的产生，这个叫做棘螺刺激因子。那么这个棘螺刺激因子，它可以使骨髓的造血前的细胞增多啊，大量的增殖，然后向外周血释放。所以一方面是大量的造血啊，产生这个白细胞；第二个是释放加速。所以这两个原因就会导致外周血的白细胞增多啊。那么出现了外周血的白细胞增多，还有这个体温升高，这个时候我们就要考虑是炎症性的疾病啊。这是我们讲这个炎症反应在全身的反应，主要是这两个方面。另外我们一般来讲啊，在急性炎症的时候，外周血的白细胞是增高的啊。那么同时出现不成熟的杆状核的中性粒细胞，这个我们叫做内白血病反应，或者叫做白血病样反应，这个我们叫做核左移啊。这是一般的情况，就说大部分的急性炎症，那么在发生急性炎症的时候，那么表现外周血的白细胞增高啊，出现大量的不成熟的杆状核的中性粒细胞啊。那么当机体受到严重的感染或者抵抗力低下的时候，譬如我们讲这个老年人或者是小孩子，他的抵抗力低下啊，那么这个时候外周血的白细胞会增加不明显，甚至可以下降啊，甚至可以下降。所以这个时候，你作为有经验的临床医生，你不要看到白细胞增加不明显，甚至降低了啊，这个就是说你不要考虑炎症性的疾病，这个就是错的。所以有经验的医生当碰到这种情况，这个病人如果是个严重的感染，抵抗力低下的时候，它增加不明显是下降，有时候也考虑是炎症性的疾病。譬如我们以后要给大家介绍的伤寒病，在伤寒病的时候，外周血的白细胞是降低的啊。另外一个就是在不同的病原菌的感染，它可以引起不同类型的白细胞增加。大家知道白细胞有中性粒细胞，有嗜酸性粒细胞，有嗜碱性粒细胞，还有淋巴细胞、浆细胞啊。那么不同的病原菌，譬如像细菌啊，细菌感染，那么细菌感染的时候主要是哪种细胞的增多啊？中性粒细胞啊。当这个过敏反应啊，过敏反应或者寄生虫感染的时候，主要是外周血里面主要是嗜酸性粒细胞的增多啊。像病毒感染的时候，外周血主要是淋巴细胞的增多啊，淋巴细胞的增多。所以这个就是我们讲不同的病原菌的感染，外周血增加的白细胞的类型是不同的。所以我们除了给病人做这个白细胞计数以外，还要进行白细胞的分类啊，就是这个道理。好，我们给大家介绍了炎症的概念、炎症的临床表现之后，那么大家很迫切地了解到底什么原因引起的炎症，在炎症反应的时候，我们的机体的局部的组织和细胞有哪些形态学的改变啊？这就是我们给大家介绍在炎症这一章要给大家讲述的重点内容啊，重点内容就是关于炎症的原因、炎症的局部的病变以及炎症的分类啊，炎症的分类。那我们看第一个炎症的原因啊，那么一句话，凡是引起损伤的因素都是导致炎症的原因，我们叫致炎因子或者叫做炎性因子。那么关于损伤的因素，我们在前面提了很多啊，譬如缺血、缺氧，然后一些生物性的因素，细菌、病毒、寄生虫、支原体、衣原体，这些都是引起损伤的因素，也是引起炎症的原因。那么我们把它归纳一下，有这样五类啊。第一类就是无理性的因子啊，无理性的因子，譬如讲高热啊、低温、这个电子辐射、机械性的损伤，这些都属于无理性的因子，那么它也可以引起炎症啊。第二个就是化学性的因子，那么化学性的因子有外源性的，有内源性的。那么外源性的因子，譬如我们讲的强酸、强碱啊，那么它可以引起
炎症反应。那么内源型的化学因子就是指的我们体内产生的一些化学活性物质，它同样可以引起炎症啊。譬如在尿毒症的时候产生的尿酸，它可以引起浅微素性的炎症。第三个就是生物性的因子啊，这个是大家最了解的也是最常见的引起炎症的原因，譬如我们讲的细菌、病毒、支原体、衣原体、螺旋体、寄生虫啊，这些都是属于生物性的因子。所以在炎症反应当中最常见的致炎因子就是生物性的因子啊，这是最常见的。第四个就是坏死组织，那么坏死组织它也可以作为引起炎症的原因。大家回忆一下，在血液循环障碍里面我们提到了梗死，特别是贫血性梗死。那么在贫血性梗死的周围往往有一个什么充血出血带，这个充血出血带就是一个血管反应，也是一个炎症反应。那为什么在梗死的周围有这样一个充血出血带，就是梗死组织也就是坏死组织释放一些因子啊，释放一些酶引起组织的一个炎症反应的一个特征啊。所以坏死组织分解以后它也会引起炎症反应。那么机体死亡以后不可能有炎症反应，所以我们这个组织的致溶和坏死怎么来鉴别，就是根据这个致溶的组织或者是坏死组织周围有没有炎症反应。如果是致溶的组织，它是机体死亡以后发生的改变，那么它有没有炎症反应呢？就没有。那么只有坏死组织它作为致炎因子，那么在它的周围可以引起炎症反应啊。第五个方面就是变态反应啊，变态反应或者异常的免疫反应。因为在我们临床上面有很多的炎症性的疾病找不到原因，它的原因不明，那么根据研究发现它可能是一个由于变态反应引起的炎症啊，变态反应引起的炎症，譬如像荨麻疹啊，那么桥本氏甲状腺炎。所以我们讲这个炎症引起炎症的原因这么多，所以我们说炎症无处不在，无时不有。所以临床上面炎症性的疾病是最常见的性的疾病啊，就是因为引起炎症的原因有这么广泛。那我们了解致炎因子以后，炎性因子以后，那么当致炎因子作用我们机体以后，我们机体的组织和细胞会发生哪些改变呢？那么当我们的机体受到致炎因子作用以后引起的炎症的局部的组织的改变主要是三个方面。一个就是变质啊，变质 alteration。 那么第二个就是渗出，我在前面给大家讲炎症的概念的时候提到了渗出。第三个就是增生啊，所以炎症的局部的病变或者炎症的基本病变就是包括了变质、渗出还有增生。那么我们首先看变质，什么叫做变质？我们在第一章给大家介绍过变性，那么变质和变性它的内涵是不同的啊。我们说变质是指炎症的局部组织和细胞发生的变性和坏死，所以炎症局部发生的变形和坏死我们统称为变质。所以变质就包括了变性和坏死，我们前面讲的所有的变性所有的坏死类型在炎症里面都叫做变质。大家回忆一下我们前面讲的哪些变性呢？水变性、脂肪变性、玻尿变性、纤维酸变性等等。坏死讲了这个凝固性坏死、干扰样坏死、坏疽、异化性坏死、纤维酸坏死等等，这些变性和坏死的类型在炎症里面我们都叫做变质啊。大家看这张图片啊，看这张图片。那么我们病理学的学习有这样一个特点啊，那么你要学会看这个图片啊。我们在病理网上面和我们这个实验室包括这个多功能学习中心有很多的图片，那么大家学会看图片，另外网上面的图片大家学会看这个图片能够帮助我们学习啊。那么看图片，我们病理学图片主要是两种，一个是大体的形态的图片，第二个就是显微镜下的图片。那如果是大体的形态图片
你首先了解这个器官是个什么器官，它的正常的结构是怎么样的。如果是一个显微镜下图片，就是切片啊，显微镜下的图片，你要了解这是来自什么组织，它有什么结构和细胞的特点啊。所以大家要分清楚是来自大体的标本还是来自这个组织切片啊。大家看这个图片，很显然这是一个组织切片啊，组织切片。那么我们看这个组织切片，我们首先要辨别这个切片是什么来源的，是来自什么组织的啊。大家看看这个右下角有一些管腔的结构啊，管腔的结构，那么这些管腔大小形状不一致啊，那么它背负的是乃立方上皮啊，立方上皮。那么初一看这个有点像这个什么肾小管啊，像肾小管。那么你如果判断是肾小管的话，那就是来自肾脏。那么大家知道这个肾脏的基本的组织结构，除了有肾小管以外，还有什么肾小球。但大家看这边，你看这不是肾小球的结构，这个细胞有什么特点呢？就是细胞排列成条索状、片状，包浆红染，境界不清，然后这个细胞和细胞条索之间有联系啊，有联系，这很显然不是肾小球的结构啊。大家根据这样一些我描述的特点，大家猜一猜啊，想一想这是什么组织啊？我刚才给大家介绍的这个细胞呈条索状的排列，呈片状，条索之间有些联系啊啊，所以这个是干索干窦的结构。那么这个就不是肾小管了，就是肝内的胆小管啊，胆小管。那么之所以大家看到这张图片一下认不出来是什么组织，说明这个组织的病变比较严重啊，病变严重，只残留了少量的肝细胞还有胆小管，而大部分的肝细胞都发生了坏死啊，而且这种坏死我们叫做溶解坏死啊，溶解坏死。那么这个坏死，溶解性的坏死，那么在原子里面就属于变质性的范畴。所以这张图片既然有大量的肝细胞的坏死，另外我们可以看到还有大量的炎症细胞的浸润，那么这个就是一个我们以后要学习的急性重型肝炎的切片啊，组织区的改变表现为大片的肝组织的坏死，而没有肝细胞的再生。所以大家想，这样一个病人因为大片的肝组织坏死了，所以这个病人会临床上面出现什么表现呢？肝功能下降，肝功能障碍啊，这就是急性重型肝炎的一个改变。所以我们联系到的临床就出现肝功能障碍，明显的肝功能障碍，肝功能不全，甚至出现肝功能衰竭啊。那么这个就是变质的范畴。那我们还在前面提到了脂肪变性啊，脂肪变性也属于这个变质的范畴。那么这个变质不只见于这个实质细胞，间质也可以发生变质性的改变啊，变质性的改变，这是我们讲的变质。那么炎症的第二个基本病变就是渗出啊，渗出。那么简单来讲，渗出就是指的炎症局部血管内的成分通过血管壁到达血管外，这样一种现象或者说这样一个过程，我们就叫做渗出。那么具体来讲，就是指的血管内的细胞成分、液体成分、蛋白质成分通过血管壁到达血管外这样一个过程，我们就叫做渗出。那么血管外是指的什么地方呢？黏膜的表面、体腔、体表、组织间隙。如果血管内的这些成分到达这些部位，体腔、体表、黏膜的表面、组织间隙，这个我们就叫做渗出啊。所以我们讲渗出就是指的炎症局部血管内的液体成分、细胞成分、蛋白质成分通过血管壁到达组织间隙、体腔、体表这样一个过程，我们就叫做渗出。那么我们先看这张图片啊，这张图片同样呢，我们要了解这个是什么组织啊。那么大家看这张图片啊，这张图片我们看到这样一些细胞有这样一些特点，它的细胞小、细胞规则和染色深、包浆少。这是什么细胞的特点呢？细胞小、包浆少和染色深、细胞规则。这是什么细胞的特点呢？淋巴细胞的特点
啊，淋巴细胞的特点。那么既然是淋巴细胞，那这个是不是淋巴结啊，或者是不是扁桃体啊，或者是不是脾脏啊，都没有相应的组织结构，这个不是淋巴造血器官，既不是淋巴结，也不是脾脏，也不是扁桃体，而是渗出的细胞成分。大家想，如果有淋巴结应该有淋巴滤泡，如果有是脾脏应该有脾小体，对吧？所以这个很显然是渗出的这些淋巴细胞，所以这个是到达血管外的这些淋巴细胞就代表渗出的细胞成分啊。好，我们再看这个图片的中下部，我们除了看到这些淋巴细胞以外，还看到红染的细丝状的没有结构的物质，像头发丝一样的红染的细丝状的没有结构的物质，形成了网状的排列，这个是什么？纤维束啊，纤维束，这个是纤维束网。那么这个纤维束它的本质就是纤维蛋白，纤维蛋白。那么我们在前面讲血栓，讲的血栓有个成分就是纤维束，那个是在什么地方啊？在血管内，心血管内。而这个渗出的纤维蛋白是纤维束，是在血管外。我们反复强调渗出的概念，一定是血管内的成分到达血管外，这个我们叫做渗出。说这个部位不同啊，它的本质是一样的，都是纤维蛋白凝固以后形成这种纤维束网啊，这就是指的渗出的蛋白质成分，具体来讲就是纤维蛋白，那么就变成纤维束啊。这是这个图，那边那个图啊，右下方这个图，大家看这是什么结构啊？啊，这都是肺泡腔的结构啊，肺泡腔的结构，所以这是一个肺组织。那么大家知道正常的肺泡腔是含了什么气体啊？气体，大家看看这里还有一些相对比较正常的肺泡腔，里面是含的气体，我们在 H 前面就是空白区，而大量的肺泡腔里面大家可以看到粉红色的均质的没有结构的物质，这是什么东西啊？就是水溶液啊，水溶液，那就是血管内的液体成分到达了肺泡腔里面形成这个水溶液，这就指的液体的渗出。所以我们这两张图片分别说明了在炎症反应的时候血管内的细胞成分的渗出、蛋白质的渗出还有液体成分的渗出。那么这个图片大家看，这个肺泡腔里面大量的水溶液，这个病人会有什么表现呢？这个病人肯定有呼吸困难啊，肺泡腔里面大量的渗出而不是气体啊，那么会导致病人的呼吸困难，呼吸功能的下降。所以我们讲的这个 SARS 禽流感以及 H7N9 引起的重症肺炎，它的主要的改变在肺部，都是引起肺水肿导致肺功能的下降啊。那么这个就是一个渗出啊。炎症反应的第三个基本病变就是增生 proliferation 啊 ，proliferation 增生。那么增生我们在第一章给大家介绍过增生的概念，那么增生就是指的细胞的数目增多，我们就叫做增生。那么在炎症反应的时候，这个增生也是同样的，就是指的炎症局部细胞的数目增多，我们就叫做增生。增生它可以是实质细胞的增生，也可以是间质细胞的增生。好，大家看这个图片啊，这是一个取自宫颈的图片，这不是，这里是宫颈的黏膜上皮，在宫颈这个地方，宫颈管这个地方有一个向外突出的与宫颈的黏膜相连的而且有个低的一个新生物，一个新生物。大家看，我们看这个宫颈的上皮，你看这种是高柱状的连形的上皮，而突出的这个新生物表面背负的上皮也是高柱状的连形的上皮。大家想，这个高柱状连形上皮它是怎么来的？就是宫颈的黏膜上皮增生来的。另外我们可以看，在新生物的里面可以看到这样大量的血管，大量的这个血管不规则的这个血管。那么我们说这个血管是什么来的？是内皮细胞增生来的。所以这个血管里大量的血管的产生就代表内皮细胞的增生。另外我们可以看到一些炎症细胞啊，这样构成的头垂黏膜表面的这样一个新生物，我们叫做炎性息肉。那么炎性息肉是增生的一个特征，就是以增生为主形成的一个头垂黏膜表面的新生物。
所以我们讲这个增生，它既有实质细胞的增生，也有间质细胞的增生。我们这里看到的这黏膜上皮的增生，那就是实质细胞的增生；这个血管内壁细胞的增生，就是指的间质的增生。当然还有炎症细胞的侵润，所以这就是增生的特点。所以我们讲了炎症的局部，它的组织学的改变，或者说炎症局部的基本病变，就是包括变质、渗出和增生这三个方面。那么在这里我们要强调几点，第一个就是针对某一种具体的炎症性的疾病，它的局部的病变往往是以其中的一种病变为主，也就是说针对某一个具体的炎症来讲，它可能是以增生为主，也可以是变质为主，也可以是以渗出为主。譬如讲急性肺炎，它就是以渗出为主的；病毒性肝炎，它就是以变质为主；我们讲这个急性肾炎、肾炎或者是伤寒病，它就是以增生为主的。我们在前面讲的炎症的基本病变是一个讲的一个共性，但针对具体的某种炎症来讲，它可能是以三种病变其中之一为主啊。第二个方面就是一般来说，在炎症病变的早期，也就是急性炎症阶段，它往往是以变质和渗出为主。那么到了病变的后期，也就是慢性炎症阶段，它往往是以增生为主。所以在炎症的不同阶段，它的改变也是不同的啊。早期是以变质为和增生为主，渗出为主。那么到了晚期啊，炎症的后期就是以增生为主啊，也就是慢性炎症阶段，前面就是急性炎症阶段。第三个就是变质是一种损伤的过程，渗出或增生是抗损伤的过程。这很明显，我们说变质就是指的变性和坏死，变性坏死就是损伤，对吧？那渗出，我们刚才讲的渗出的这些炎症细胞、这些纤维素还有这些液体，它可以有抗损伤作用。譬如炎症细胞它可以吞噬啊，吞噬。那么纤维素渗出的纤维素网，它可以网络细菌，它是一个抗损伤的过程。那我们说增生，它是一个抗损伤的过程。我们在讲修复的时候，就是肉芽组织的增生、纤维性的修复，它就是一个抗损伤的过程。所以我们从炎症的三个基本病变来看，了解到炎症反应对我们机体既有利也有弊，而且整个炎症反应包含了损伤和抗损伤这样一对矛盾。那么下面给大家介绍的内容就是炎症的临床类型。我们说这个炎症的临床类型主要是根据炎症的病程和临床表现来进行分类的啊。那么炎症的临床类型根据这个病程来进行分类的话，把它分为第一个就是超急性炎症。这个超级炎症是突然发生的，来势凶猛的，病程很短的啊，几个小时或者一天的时间，超级性炎症。譬如我们在临床上面的遇到的青霉素过敏引起的过敏性休克，还有器官移植出现的超级性排斥反应啊。第二种类型呢就是急性炎症啊，急性炎症。那么急性炎症就是一个月到几个月的啊，这个叫急性炎症。那譬如像我们讲的急性阑尾炎、急性扁桃体炎啊，这就属于急性炎症的范畴。第二个就是慢性炎症。慢性炎症是一个月或是甚至几年，几个月到几年甚至终身的，那就是慢性炎症。譬如我们讲的慢性支气管炎，它会有终身的存在；慢性胆囊炎、慢性肾盂肾炎。另外还有一种炎症就是介于急性炎症或慢性炎症之间的，我们叫做亚急性炎症。那么在临床上面主要有这两个疾病，一个就是亚急性的中性肝炎，这个就是亚急性的细菌性的心内膜炎。那我们这节课就先上到这里。